了轮胎给卸了呀？谁干的呀？谁这么缺德？哎，我怎么回去？哎，别喊了，这是你干的事吧？谁让你车停我家店面门口的？不是大哥，你跟谁打招呼了？我也不是故意的，你干嘛把我轮胎给卸了？你故意的，还把你家的车是不是打算停我仓库里边啊？我就停了10分钟而已嘛。停10分钟，停10分钟，你知道我损失多大吗？刚才来7点多钟来装货的，你现在你看看，现在几点了？现在人车都走了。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大哥，要不这样子吧，马上就走了。你把那螺丝给我，我上回去我就走了，好不好？我把螺丝给你，你得赔偿我的损失。我给螺丝给你，我跟你说，我这7000块钱的货没除掉，我看你也一天赚不多少钱，穿这样，你赔我2000块钱算了。2000块钱，大哥，说多少啊？我辛辛苦苦一个月才挣3000多点，一下子要了我2000块钱，你让我怎么生活啊？你生不生活跟我有毛线关系啊？啊，大哥，要不这样子，你看今天我挣了200块钱，都给你。200块钱，你拿我当要饭的？你给我扯什么犊子呢？我赔钱，不赔1分钱你少1分钱你都不想走？少一点点吧。没有，是赶紧，快点，别废话。走过来，赶紧！我这是给你个经验教训，叫你下巴长记性。长好记性了吧？老公，你在外面吵吵闹闹干什么呀？你不去里面干活啊？当咱家仓库这个车叫我找到了，叫我把他车轱辘给他卸了，叫他赔2000块钱。嫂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少我套近乎，嫂子的。不是我说你啊，这位师傅，你这个车的话怎么能私自停在人家仓库门口呢？你看我老婆影响人家做生意啊！我老婆都这么说了。我来的时候你家门是关的，我本来想打个招呼的，然后我想一下，应该10几分钟我就可以下来了，没想到他下来就把轮胎给我卸了。哎，老公，你私自卸人家轮胎，这也不对的。我不卸他轮胎，他跑了，我上哪儿找他去？哎，行了，我看他也挺不容易的，上有小下有老的要养的，这1个月工资估计也干不了多少钱吧？就3000多点。他容不容易关咱们地事啊哎？呀，老公，这个人的话呢，确实也挺可怜的，1个月才3000多块钱，你一下子就要2000多块钱，你这让他怎么过日子啊？家里还有老婆孩子的。咱俩可是一家的，你不分里外拐了，你胳膊肘往外边拐了哎呀，是吧？行了，老公，你气也就消一消吧。你这样子，你去理货去，等一会儿的话再把他们叫过来，再装货不就行了吗？钱不能给他啊，赶紧的走。我知道了，你先进去啊。嫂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因为我去楼上给他们维修了个家电，就10来分钟的时间，我也没想到会碍你们这么大的事。啊，确实是你有错在先，但是我老公啊私自卸你轮胎也是他不对，那我带他呢向你说声对不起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啊。这个是我的都不对，但是他把我的螺丝没还给我啊，螺丝我等下会让他还给你的，你放心好了。你那个这样子，我看你也挺不容易的，这大夏天的40多度，赚点钱也不容易。那你这样子，手机拿出来，我把这个扫还给你。不好吧？等一下没事，大哥回去骂你怎么办？我老公也是比较讲理的，你今天确实有点让人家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实在不好意思啊，嫂子。以后停车找好位置啊。行，已经过去了啊。收到了。啊，那个我刚才听你说，你在隔壁的话呢，就是修家电的是吗？对。哦，你这样子，你会那些小电小器、电路老化这些问题，你会整吗？这些我都会修。专业的是吧？对。哦，行，那你这样子能不计前嫌，到我家的话给我看一下那个电路问题，行不行？那行吧，我先拿工具包。哦，行，这个轮胎的话，我会让我老公给你装上的。哎，等一下，他一跟我拿走了。啊，行，师傅你请进。嫂子，这里就是你家呀？哎，对，那你进来吧，你把东西放地下吧。要脱鞋吗？不用脱鞋，没关系的，你还挺讲究的。还是脱下吧，我看你家挺干净的，别把你家弄脏了。啊，没事，今天真的是不好意思啊。这个的确是我，说实话是我的不对，是我有错在先。没有，大家都相互理解，这年头做点钱都不容易，好不好？那你先进来吧，东西放地下。行，那我先放在这里啊。是这样子的啊。别的问题我先不考虑，现在有一个重中之重的事情，你帮我解决一下。行，你跟我说一下吧。就是这台冰箱，你帮我看一下，它最近啊结冰结块特别严重，而且啊还发现啊就是那个费用特别高。那行，我给你看一下是什么情况，好不好？那你帮我检查一下，你是专业的人嘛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个冰怎么打不开嘞？哟，你小心一点啊，这个里面，哎呦，你小心。哦，怪不得打不开，你里面结这么多冰啊！哎呦，你看这个也拔不动啊，结冰结块还挺严重的，这个。是这样子，大哥，我前几天哈，我还用那个榔头和那个铲子去铲它，铲过几天又这样子了。啥？你用那个螺丝刀锤子去敲啊？啊，那要不然怎么了？那我放东西也放不进去啊。哎呦，
你这样做了会对那个冰箱有安全隐患的，而且还会减少这个冰箱的使用寿命。那我也不知道呀，我是一个外行人，我肯定只能用铲子去铲呀。解决这个原因的话，首先要找到为什么结冰的原因才好解决这个事情嘛。那我咋知道它是什么原因造成的结冰嘛？这样吧，我先给你看一下好不好？那你再检查检查，你看看行到底要怎么整。哎，你这个里面也没问题啊，就是结冰了。啊哟，这个保鲜里面有些菜都冻坏了。啊，也结了很厚的一个霜。这个线路也没问题。那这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知道了。嗯，你这个是那个控温器坏了。控温器坏了。你意思要更换部件啥的吗？哎，这个不用更换。如果你换做别的师傅的话，肯定要给你换这样换那样的，最起码要300-400。那确实，我之前也咨询过，他说要花个大几百块钱，所以我就没整它。对。那这个温控器坏了，你这边是怎么弄？是这个好解决。咋解决啊？这个温控器一旦坏掉的话，就会导致那个压缩机高速运转，它就会一直往那个冰箱里面传送那个冷气，久而久之的话，就会导致那个制冷蒸发器上面结一层厚厚的冰，就像现在你冰箱里面这种情况。你听一下，你这个冰箱是不是有很大的噪音，对不对？我感觉它那个发动机一直在转。对，而且还发烫发热。对。那这怎么弄呀？你说。这样子嘛。你看，今天你也帮了我一个大忙，你刚刚你听我解围，对不对啊？你在帮我说话，我不帮你老公说话，我感觉你个人挺好的，挺善良的，这应该的，挺通情达理的。这样吧，今天我就教你一个生活小妙招，也是我们就是家政公司一个小秘密。内部小秘密分享给我呀？你不会损害你公司啥的吧？不会，这个的话你自己动动手指，就能解决这个冰箱结冰问题了。那行，那你就直接操作呗。行，我相信屏幕前的叔叔阿姨啊，你们家的冰箱是不是也出现这种结冰的问题？如果有的话，下次你们再也不用请那个维修师傅上门给你们维修了，因为你花个几千块钱不说，这样一来的话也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今天我分享一个小妙招给你，首先刷到我这个视频，家人们啊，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再把我这个视频分享给你身边的亲朋好友。因为我这个视频的话，一旦发出去的话，会影响到某些人的利益，这个视频随时可能会被下架，以防以后你们有需要时候才能找到我。现在我废话就不多说了，什么小妙招就是花1分钟时间去外面买一个这个冰箱温控器就可以了。操作过程是非常的简单，不管是大人小孩老人一看就会了。来，家人们，现在我教你们怎么使用啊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插座把它拔下来过后，把这个控器插上去，再把这个插座插在这个控器上面行了。这里有个开关，把它打开，这个灯亮了，证明它就在工作中了。上面它有7个模式，有春夏秋冬，还有速冻、节能，还有保鲜模式。现在是夏天模式，然后我们把它调到夏天模式可以了。如果要那个节能模式的话，我们把它调到节能模式就行了啊。操作就这么简单，它不仅简单，而且它环保节能省电。如果你家的冰箱也出现这种情况出现结冰这种情况、耗电这种情况的话也正好需要我手中这个控温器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买的可以点我头像进我主页，上面图上就有了。